从旧道路到新道路，现在改变很多。所有我们的南九就有线，整个对地方产业方面非常的，对地方农特产品非常有利。这条路做好了，对咱东山呢帮助足大，让咱的农民呢直接运输农产品非常的便利。这条道路呢，经过咱的东湾老街，跟咱青山的老街，致使了咱东山街呢产品运输方便以外，嘛带动周围的观光，尤其咱的林安森林步道希望大家有时间，囡仔甲是大人，会使拢来体验咱东山的森林步道。这个所在非常的好，从有南99、有104之2、105，还有175线，还有104线，总共的长度大概将近了35公里。那改善了大概有道路的一个路基的基底的改善，还有把一个大家比较诟病的人手孔把它下地，然后增加一个人行走的一个空间，还有把相关的周围的一个学校串联起来。那这个工程的总经费大概是2.44亿。掌握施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请剪彩，东山黑曜金咖啡公路周边观光路线道路完工通车。在去年的差不多这个时候，我们开始开工。那我们知道山区的道路又多又窄，然后事实上路况也很久都没有修缮了，路况并不是很好。那我们不能只重视城区市区的道路的这个路平，我们更要重视农路以及山区道路的一个堪用。那我们把这个道路整修好，农民的农产品运输更方便，人员进出更便利，以及观光客来也更顺利所以说，我们希望后续的农路的整修以及产业道路的整修计划，我们陆续来进行，也感谢中央跟地方的协力配合，中央也帮忙补助经费，地方也自筹经费，让这个工程能够顺利。大家好，我是杨淑怀，欢迎收看8月5号礼拜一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台南市长黄伟体关心受到凯美风台影响的灾民，参加组织基金会伫大兴营区家庭访视，同时协助分送安心祝福礼，要予灾民感受到满满的温情。受凯美风台影响严重淹水的大兴营地区，市长黄伟体伫灾后持续配合组织基金会等民间职工来进行家家户户关怀行动，并协助分送营养粉、大米等安心物资，其中也有正言法师的祝福批。市长除了感谢职工无私奉献，同时嘛强调政府甲民间协力，要予灾民早一天恢复正常生活。其实这个是一个天灾，但事实上民众的受灾受苦，虽然我们会觉得这些年来大家都努力了，但大自然力量是无穷的，所以民众心里面很需要大家的一个支持、安慰跟协助。那感谢慈济基金会这么多师兄师姐，在这么多天来，一次又一次，一波一波，一场又一场，对于台南市的受灾民众的一个支持、鼓励跟安慰他们。那这次总共淹水面积虽然是600多公顷，比起88风灾虽然55000公顷差很多，但是只要有民众受灾，慈济的师兄师姐就会在哪里，就会在那里。所以说民众在哪里，师兄师姐就在那里。那感谢慈济师兄师姐还有基金会所有的志工朋友们的帮忙。5会活动同时进行25条路线，超过200位志工参与，而且直到8月4号统计，台南组织已经动员1819人次，投入关怀超过2900户，并提供5000多份的生活物资，让灾民感受满满温情。台南新闻综合采访报道。
巴黎奥运男子双打羽毛球4号暗时的金牌比赛，台南嘛举办户外转播，市长黄伟綽嘛到场发送矿泉水甲奥运纪念版饮料，做伙向民众替林洋配加油打气。这场由担市政府、中华电信以及新光三越合办的户外转播，就是为了帮林洋配，嘛是中华队伫巴黎奥运拼金牌来加油。真侪市民拢相当热情到场参与，200个座位坐甲满满。会中市长黄伟綽嘛以发送矿泉水，要中华电信赞助的巴黎奥运纪念版扣蜡，甲民众做伙为林洋配鼓舞打气。所以等一下发给大家，大家因为这个不冰啦，所以拿就回去冰啦。啊，人不是我抬啦吼，啊，所以当纪念，这纪念版的奥运版的可口可乐哈，啊，等一下发给大家哦。今天大家应该都有多少台多少瓶啊？300瓶。好，300瓶了哈，谢谢。整个转播活动最后嘛成功庆祝因为台湾摕下第1名金牌，大家拢相当骄傲。那我们手要高举哦，准备好了，林洋，大家为我们台南加油哦！我们来个。台南新闻综合采访报道。李勇甲王泽林替台湾摕下第1名金牌，伫比赛时阵正是文化奥运入场的时间。知影因胜利的时阵，台湾馆的观众拢相当欢喜。来看一段当时的状况。昨天刚好大家都知道，全台湾超兴奋的林洋配得到金牌。那因为那个时间点刚好是谢明佑老师、黑哥跟他的面包车乐团的表演，所以呢，当场我们当然在后面我们就安排了彩蛋，就大家打出来，全场一起欢呼，台湾的选手得金牌了。那同时呢，黑哥也加码唱了国旗歌，就等于是全场在文化奥运的台湾馆里面，大家就一起合唱国旗歌，一起为台湾得到金牌来加油。担任亚洲的面包车乐团特别踏过一首国旗歌，带动现场观众气氛，也佮发送金牌美女象征胜利。因为凯美风台有一只凯塔货轮靠潜伫闸门溪西南方，船顶的302个新鲜肉品的货柜四界漂流，影响将近100架海药，其中有50架休息粉药啊大量死亡。因此，议员郭信良甲立委陈廷辉一方面要求总公司赔偿，嘛呼吁相关单位要赶紧清理。针对凯美风台造成凯塔货轮伫个闸门溪外海1.8海里来搁浅，货柜破损，漂流未少的新鲜肉品外泄，污染着水质，造成未少的蛤蟆、蚵仔死亡的事件。对此，立法委员陈廷辉甲前议长郭信良5号上午特别邀请中央甲地方的官员以及总公司的保险公司代表召开协调会。未少的渔民认为严重影响着海域，造成渔民的损失。时阵啊，落货柜拢落入海啊，阮出去放网仔的时阵，阮的网仔拢有损失着，啊，阮的牌仔嘛会卡着个货柜啊，搭叶仔会歹，船体嘛受灾损啦。啊，而且阮即阵啊，还无法度掠，落去网仔就拢歹。啊，这爱一段足久的时间，诚久的时间无法度去处理。希望相关的单位会当帮阮争取一寡赔偿一寡还，因为阮拢靠这个生活来食穿的。保轮搭来物件，甲迄臭味，啊，这几几拢变成拢臭味，台湾的蛤蜊大量死亡，啊，所以阮看会当要求赔偿的。上午出席的包括市府、农业局、渔业科、环保甲发展单位，啊，阁有台江国家公园管理处、航港局南部航务中心的专委，以及保险公司委托第三方的工程单位。会中立委甲前议长认为，受害的渔民一定要确定受害范围甲定位。至于渔船或者是渔网仔受损的部分，嘛要明确来举证。离出海掠鱼的损失，则会用甲往年来做比较。
我们有出港、出关、出海的资料，现在都没办法了。我只要证明我没办法出海，这个就是啦，影响我的生活啊。我拿这个资料就证明啦。鹅啊、蛤蟆，咱损失嘞有相片，头啊吼有做在迄个疤啦，啥物拢伫咱的边仔呀，翕相起来，翕相起来了后，定位。袂晓定位咧，找过信用市场服务处。咱直接来甲伊报，咱甲伊收了咧，报航港局咱的这边来中央保险公司这个第一。第二很重要就是讲咧，咱咧报咱的财部分，拜托哦，咱咧凭家己的良心来申报。最后协调的结果，将伫个8月9号，由保险公司委由第三公证单位将申请的表格来准备好。提供市民来申请，并且伫个8月23进前完成所有的申报，要求用上简单的方式，让市民会用得到应该有的保障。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台南市会第4届第6摆临时会5号下晡召开定数委员会，会中确定临时会议程草案，将于8月13到22。伫新营民治艺术厅召开，另外嘛将针对凯美风台市府因应对策做专案报告。台南市议会第4届第6次临时会听数委员会5号下午由立议长曲丽丽主持，听数委员包括蔡耀辉、李中琴、吴玉环加邱兆胜来出席。伫市府方面，这是由副市长叶铁山带领各局处的主管议会。会中确定临时会议事日程表的草案，将于8月13到8月22伫个民治艺术厅来召开。会中并针对凯美风台对着台南的影响，要求市府做专案报告。确实啦，凯美台风这次对台南真的是非常影响非常大，尤其是因为嘉义的那个八港溪溃堤土堤溃堤就刚严重。那8月19日星期一上午的议程，我们也是凯美台风的专案报告，这样好不好？好，那因为麻烦保留给我们五个工作天的2委员会，这样子才够。这届临时会连续审查，除了听取审计部、台南审计处对台南总决算的报告，另外还有41件的电付款案。至于专案报告的部分，将安排伫个16号。连续审查过后，甲19号来召开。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中央新闻在基隆，中嘉新闻在台北，中嘉新闻在新北，中嘉新闻在桃园，中嘉新闻在台南，中嘉新闻在高雄，忠实呈现最佳新闻。每周6下午1点，请锁定高雄都会台中嘉新闻周报，带给您最在地的观点，最有人情味的报道。台湾好新闻就在中嘉新闻周报。台南市家庭教育中心和中华医术科技大学所合办的上健康做伙行讲座，8月3号正式伫台南市文化中心登场，吸引侪民众斗阵来提升新生灵成长。向健康做伙行系列讲座8月3号第1场由嘉南疗院颜世庆医师分享自闭的勇气，伊对脑科学的研究专业来说明8位自闭勇者的故事，希望让大家不只抱着正面乐观，也能帮助别人。这场由台南市家庭教育中心主办，中华艺术科技大学承办的相关系列讲座已经办12档，吸引不少民众用心来听。特别伫超高龄社会如何迈向健康家庭，相当要紧。我们台湾已经就是超高龄社会了，我觉得家人的健康要期待家人一起往前走，迈入健康家庭是非常重要的，而且我们跟中华医师科技大学这边，每年规划的生活化主题性的课程，可以让民众对生活的部分可以有更好的前景啊。长期投入妇女甲性平教育，核算台南市推展家庭教育个人绩优的助理教授张明兰，
今年嘛持续邀请无同领域的学者专家来演讲，也包括疾病防治、消费保障、健康促进以及食品安全等6大议题，课程多元精彩。12年来，非常感谢台南市民对这样的讲座支持。那从办活动当中，我也发现我们台南市民很有上进心，很有学习力那我们的健康讲座议题，其实都是跟民众的这个生活息息相关。为了鼓励民众来参加，我们还有准备这个前10名到场的呢，有早鸟礼物那谢谢民众的支持。那如果民众对于整个一个讲座呢，可以全勤都到场的话，我们结束的时候还会发给大家全勤奖向健康智慧行讲座将连续6个拜六伫台南文化中心国际会议厅完全免费相当难得，欢迎民众好康到小报。台南新闻阮吉采访报道。英属教育行动展览校南进行式为7月13开展以来，由17组的大学生引导小学生成为小小策展人，用各种无同的议题设计来展现对环境影响的创新成果。4号下晡嘛举办闭幕典礼加颁奖，场面盛大高热闹。为了展现英属教育的关键力量，这场号名校南进行式的展览，文化局甲侪企业单位以及学校合作，嘛是要挖靠新生代努力来为环境英属尽一份心力。麦当看出每一个计划拢是珍贵的成果。其中台南新业协会的带领小学生加入议会，并透过因提案，希望督促政府真正解决问题。知道了那个议员是在做什么事情，然后议员帮助我们的人民做了什么事情，知道议员的重要性，因为如果没有议员的话，民众声音就很难传到政府的耳朵里面就是一些关于议会中的常识，然后一些道理之类的，这就是我对这半年来最大的收获。这半年的策展结束之后，我觉得小朋友其实思考的方式比我们还要想的更不一样，他们思考其实能够想到我们没有想到的部分，然后思考方式也很独特。所计划对无到有为期201天的成果，将要画下句点。在闭幕典礼当中，文化局长嘛以颁奖感谢所有合作单位，期待英属议题爱成为可能，爱有行动才是关键。我其实非常感谢这个基金会长期以来的努力，那串联这么多的伙伴，因为永续教育跟永续的理念，它需要一种永续的行动，它也需要一个永续伙伴的持续的投入，这一些等等的加重，安吉的代志靠都用真行。几年下来，慢慢的大学也投入了，然后产业也投入，所以就变成了我们大家一起来关心这个议题。那很感谢大家的投入。校南进行式的英属教育行动展览，最后嘛伫5连派的共同留念，来继续思考明年的展览有个较大的突破。台南新闻阮吉采访报道。中原普渡是台湾民间重要习俗，也毋过顾虑到大量烧纸钱对环境的污染。所以市府伫溪北结合下营上帝庙顶22间庙宇，来宣导普渡集中办、纸钱集中烧的政策，同时进行签署，希望减少空气污染。农历7月普渡拜好兄弟是民间重要的习俗，不过愈烧愈济，只是造成严重空气污染。为了让宗教优质化，佮顾虑环境甲市民求平安的需求。民政局4号伫下营上帝庙来宣导普渡集中办、纸钱集中烧，嘛结合22间庙宇来响应。市长吴韬甲立委陈廷辉、立委林俊宪陪同，除了呼吁大家有环保制塑的观念，同时嘛为受到凯米风台影响的民众祈福，举办消灾法会。一切新奇，一拜。再拜，再拜。前期中烧透过环保这个金炉，还有环保这个银炉可以让这些纸钱
烧的时候减少这个空气的污染的影响。普渡集中办能够让一方面让所有的这个贡品祭品一起，那避免在家中前面可能摆案桌可能会影响交通或者影响空气，这个部分其实都是这个环境部利益良善的做法。那我们也感谢我们下营上帝庙以及所有参与的公庙，大家一起努力。分别徛伫市长两边的立委林俊宪甲立委陈廷辉，这两位后届市长热门人选，伫庆祝基层的同时，嘛免不了同台，不过并无啥互动，希望为好的政策背书，甲信众共齐关心。台南是首先响应的我们中央的一个这个政策的指导咱甲这道的普渡咱抓钱集中来烧咱普渡嘛集中来拜嘛感谢咱各个庙宇来共同的这个响应而且上要紧就话咱大家拢安尼平安嘛求神明来保庇咱校庆平安事事无灾除了我们要说金纸集中烧，我们甚至要跟大家保证金纸烧就是伫咱专用的炉落去烧，不会跟其他的混色吵杂在一起，这才是重要。这咱第一线咧推展的时阵才有效益。我们普渡要做伙普渡，嘛是拢爱靠着大家。今仔日做伙普渡，利益非常好，可是我们怎么去说服我们的信众？这嘛最重要，所以现场咱的主委大家拢做辛苦的。民政局指出，目前各区大约有130多间寺庙响应普渡集中办抓钱集中烧政策。8月8號伫溪南麦閣再伫開基玉皇宮來宣導，至於參與的寺廟普渡時間將公告伫民政局的網站，市民嘛當向就近的廟宇或者是區公所詢問。台南新聞阮吉採訪報道。台南市113年環保志工義工大會伫嘉南藥理大學舉行，由市長黃偉綽帶領開場活動，透過趣味比賽提升團隊環保意識。冠軍隊伍將代表台南市參加環境部10月2日伫花蓮縣舉辦的全國環保志工義工大會。市府環保局3日伫嘉南藥理大學舉辦台南市環保志工軍營會。總共有29支隊伍，超過800名志工義工參賽，透過趣味比賽宣導環保知識。市長黃偉綽也親自來到活動現場，感謝所有環保志工平常日協助維護社區環境貢獻。咱的社區伫上短的時間內，水退了緊，但是咱清理家園佫較緊。而且我要代表所有的市民朋友，感謝咱的環保志工、環保義工。对我们守护家园，对我们台风灾后、风灾后复建能够让我们社区复原最大的用心，在这边要代表市民朋友，谢谢各位，感谢。很重要，今仔日是属于大家的日子，所以呢，今仔日这个环保志工群英会就像华山论剑一样，咱家己平常时，不管是做志工、做义工的时阵，还是讲咱平常时都爱唱歌、都爱跳舞的时阵，上界厉害的一部分，一面展现出来，给所有的裁判、评审来看到。而且再次祝福我们今天群英会圆满成功。环保局说明，全市总共26541名环保志工。其中超过65岁就有16000名。这次全市有32区的志工队报名参加趣味比赛，其中有12位80岁以上长者，年龄上悬是来自左镇区90岁王黄玉仙阿嬷。伊强调做环保无咧分年纪，平常时动着嘛感觉家己更加少年有活力。记者张世伟采访报道。第4屆赤坎澎湃生活節伫中西區的永和路舉辦。活動內容有市集、MCR 電影，還有在地歌手演唱，相當的豐富。另外，過幾天就是七夕，所以這擺嘛以巨龍之旅的見面約會做主題，設計相關的活動，要讓民眾感受到浪漫的氛圍。2、1。
第4届赤坎澎湃生活节，3日甲4日伫永华路2段6日展开。今年邀请超过100个市级单位为美食5路到手作，现场应有尽有，造福民众丰富各多彩体验。在这个商圈，有大家美丽的记忆，也有美丽的回忆，有美丽的文化，有美丽的美食哦。所以我相信今天有这么多好朋友一起来参与啊，大概然后每一届我都会参加。为什么？因为我们可以给我们所有年轻的朋友一个更好的天地、更好的发挥空间，才是我们举办这么重要活动最重要的关键。8月3号、4号的这个赤坎澎湃生活节呢，就是让这个生活节很澎湃的去搭接在各位民众的生活。那今年我们的办的范围在于永福路，然后跟民权路与民生路之间，我们的范围依旧，但是我们的摊商的市集以文青市集为主。那在融入各位的生活当中，也提升我们的台南的品牌力。过几天就是70情人节，这次的生活节甲牛郎织女的相见甲约会为主题，设计出一连串相关浪漫的活动演出。今天非常开心来到我们的赤坎澎湃商圈呢，能够展示出汉代婚礼的一个仪式走秀，以及呢也非常感谢我们的2位老师呢，刚刚在台上呢牛郎与织女的一个演出。那呢在这边呢也非常欢迎大家可以来我们福尔纳婚礼，来这边呢免费顾问咨询，以及呢可以了解汉代婚礼的各项服装以及专业整体造型。除了多样化市级单位，今年主办单位嘛再度推出大胃王比赛，设计甜美美的主题，感受台南特有的甜美氛围。到了暗时嘛有露天电影院播送电影，为早时甲暗时安排精彩节目，就是要给民众一个快乐佮浪漫的假期。记者张秀伟采访报道。感谢你收看8月5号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我是杨淑怀，咱再会。